停车都停不平哦，停的车都是斜的，不是车斜啊，老铁们，如果车这样子的斜的话，怎么开呢？哦，开不了的。现在我把它开到场地上来检测一下底盘。每个车相当麻烦的，收回来还要来这里试一下底盘，把它拍出来看看，给大家一起听听底盘的异响程度。然后呢，也同时为我们后期准备底盘的时候提供一种很良好的方案。每台车都是一样子，有些时候呢，我不拍的时候，有一些车我没有时间拍的时候，都是公司的其他人员都要开到场地上试一下它的底盘，回去了以后呢，提供一些数据给维修团队，然后维修团队再结合厂里面我们公司里面的修理厂啊，自己成立的修理厂，通过师傅自己的检查，两者之间搭配起来，就会检修出一个状态很良好的底盘状态。现在我们就来绕一圈试试，再看看它四驱的稳定性，这些都是必须要测试的一个车。这个车呢，它是一个电子四驱版本，然后呢，前车主改装了一把锁。待会我把锁打开，这里带锁的小飞腾，我现在就把它打开了。好，现在已经亮了，锁的开关亮了。我们这边就上车测试，把它干猛一点。前面左右两边都响哦，三角背、方向拉杆，包括下支背的这些球头，各个拉杆的球头已经不行了哦，听得出来了。现在啊，短板的通过性就是好，干猛一点都没事。这片场地都被我们的车碾压成包浆了，包浆的几条烂路，一辆老车就可以承包我们一个下午的快乐。这就是男人的玩具。其实呢，男人的快乐是很简单的，是不是，老铁们？底盘异响相当大，看看，空空的。在这里掉头，倒档都不用过。带锁的小飞腾，直接起步不用冲，应该没问题的。不能太自信，我就说了，哈哈。大家不要小看这个小坡啊！难道没有四驱啊？发现没有四驱，没有四驱，四驱的模块回去还要修。现在我的后轮两个轮子都有在转，就是这个手起的作用了。骂骂咧咧的走了，在那个坡脚上不去，还带锁，还四驱哦。但是这个是小问题啊，会在自己手上的东西。这个小图坎倒是简单。不容易磕底盘，短板的这种通过性要好一点。
这个车低扭放倒相当挺好的嘛。一试就知道了，底盘有什么地方需要更换。哦喂，这个灰尘太多了。两驱，老铁们，现在是两驱。四驱不工作，四驱不工作，它的原因可能来自它的电机四驱马达，四驱模块，四驱的控制模块。底盘的异响部分呢，就是刚才视频开头时候我说的那几处的毛病了。减震没有问题，避震效果都还是好的。反正哎呀，怎么都要几千块钱呗，修一下底盘。两驱一档。两驱都已经够猛了，跑一点工地啊，或者是跑一些穿越路上根本就没有问题的。所以说呢，平常在两驱的飞腾都是挺好用，只是说有个四驱的加持下呢，心里面不管是去哪里不管啊，就是比较自信一点，心里面有底。我再绕它一圈，把毛病全部给它绕出来。特别是左边响声最大。好了，现在绕完了。没有四驱哦，底盘也是异响的厉害，回去慢慢的修了。好了，老铁们，今天视频呢就给大家拍到这里了。这个车是2014年7月份的猎豹小飞腾，电子四驱版本。现在呢，四驱不工作的状态，然后还有那个前车主改装了一把后锁，回去把底盘还有四驱部分修好就可以了啊，老铁们。好了，我是陈林车世界。如果说大家对它有什么更多看法的，视频下方评论区里面留下你们的评论，或者呢给我私信。
一个普通话不标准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只专注山林猎豹、纯硬派市区越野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喜欢玩越野、爱修车、爱弹吉他、爱唱歌的二手车搬运工，更喜欢诗和远方。我是陈林车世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